威台风目前已经是一个强烈台风等级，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，目前预估就在下周5跟下周6，所以距离台湾还有多远呢？我们透过这一张射调强化卫星云图，您就可以发现，它目前距离台湾的鹅銮鼻大概还有3300公里的海面上。可是您也可以发现，现在它的整个结构相对是比较浑圆、比较对称，这代表什么呢？代表它还持续在增强当中，尤其它未来行经的海面上面呢，整个海温条件都是非常的好，而且风切相对也是比较小，所以有利它持续在发展。未来它的路径到底会怎么走呢？我们透过了前世预测，带您进一步来关心。未来预估它将会一路的持续往西的方向来前进，预估到了下周4之后，将会开始逐渐的北转。可是，在北转之前，它吸取的能量非常的强，所以预估未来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有机会从现在的300公里增强到350公里，近中心最大风速现在已经是每秒53公尺，甚至有机会再增强，一路涨到了近中心风速每秒63公尺，将会是非常强、非常胖的强台。而预估未来在周5跟周6的时候，逐渐要北转，所以未来它北转的角度就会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有可能会登陆台湾，也有可能会从琉球一带来移动，还必须要持续观察。而未来这一周主要的天气都是高压影响，所以一直到下周3之前，各地都是靠近在山区的部分会有局部的午后雷阵雨。但是下周4的晚上开始呢，整个北部地区开始雨势会增加。预估下周5、下周6受到巴威台风或者是它的外围环流影响，北部地区还有宜兰可能会有局部的山区出现了大雨或者是豪雨等级，所以最后几个天气重点提供给大家参考了。下周3之前高温炎热，而这个强烈台风巴威下周5跟下周6最靠近台湾，不排除未来可能会是海陆警齐发。以上是这节最新。大水像瀑布一样，用看的就透心凉。宜兰童万节的水域区有专为0到6岁小朋友打造的幼幼水森林，家长带孩子开心玩。还有不少为亲子打造的亲水设施，暑假第一个周末吸引不少家长带孩子来玩水消暑，也是把握周3前的好天气。周4巴威台风就会来到台湾东部海面，迎风面的宜兰和北北基桃将转为有雨天气。对流上可以看到，它这个紫色对流范围是比较范围偏大，而且是相当对称的，代表说它是相对而言是一个比较偏强的台风。而这紫色的范围正有机会正逐渐扩大，代表它暴风半径有在慢慢增大的一个趋势。已经是强烈台风的巴威还会持续增强长胖，因为它往西靠近台湾的过程中，海温高，大气环境也适合发展。虽然气象署认为北转后环境变差，巴威有机会减弱，但仍不容小觑。北转的角度会是太平洋高压强弱，它台风范围影响到太平洋高压的分布有关，它有很偏东一些、偏西一些都有可能，那对我们影响程度也会有不一样的影响。那目前看起来是不排除有机会发布台风警报。虽然路径还有不确定性，但巴威台风对台湾的影响恐怕是躲不掉，海警几率高，也不排除发陆警。而周5、周62天，气象署的预报，北部和南部山区紫爆，北台湾平地也是红彤彤一片。因为无论它距离远或是近，风向来说是偏东北风到偏北风的状况之下，这些北部山区、宜兰等等地方雨会比较明显。巴威台风又大又强，路径来势汹汹，北台湾民众可要提前做好准备。东森新闻收中心综合报道。洋面上目前有2个台风，梅沙台风第10号台风在今天晚上会逐渐登陆中国广西这一带，和我们天气没有直接的关系。而东南东边海面上是巴威台风，目前呢还是一个强烈的台风，距离鹅銮鼻大概3300多公里。未来一段时间它会先偏西移动。那从对流上可以看到，它这个紫色对流范围是比较范围偏大，而且是相当对称的，代表说它是相对而言是一个比较偏强的台风。而这紫色的范围正有机会正逐渐扩大，代表它暴风半径有在慢慢增大的一个趋势。未来路径上，因为北边是太平洋高压，所以在未来5天内，相对人受到高压导引之下，会偏西到西北西移动。在下周8号、9号就会移动到菲律宾东方海面，而后续因为太平洋高压边缘大致上就落在琉球这附近，因此台风会将开始北转。这个北转的角度会是太平洋高压强弱，它台风范围影响到太平洋高压的分布有关，它有很偏东一些、偏西一些都有可能，那对我们影响程度也会有不一样的影响。那目前看起来是不排除有机会发布台风警报。
至于在强度的部分，未来一段时间海温偏高，大气条件上没有太多不利于它发展的因素。因为未来一段时间在洋面上强度有机会再稍微增强一些，暴风半径也会有机会扩大。然而它开始逐渐北转接近台湾附近这一带的时候，海洋条件相对而言海温没有那么高，所以它的强度范围有机会有减小或是减弱的一个趋势。今年第9号台风巴威究竟到底什么时候会影响台湾？它的强度又有多强呢？气象时间交给韵涵。中台巴威在今天一整天持续增强变胖，短短不到1天的时间，目前暴风半径已经来到了280公里。但是大家看到这条线偏闷嘎，因为呢这黄色底红色框框的范围，只是代表未来它的中心可能移动的范围，因此说它的变数仍旧相当大。不过会不会直扑台湾呢？预估要到周3的时候，到时候的路径才会比较明朗。不过今天清晨2点生成的梅沙青台，因为距离台湾很遥远。今明2天是影响到的海南岛，对台湾没有影响。但我们讲回巴威台风，为什么大家这么关注它呢？我们从 AI 细集带你来看到，巴威台风它其实是一个典型的圣婴年台风，代表它接近台湾的时候会是一个又大又强的台风。不过你看到现在透过 AI 细集模式算出来的未来可能路径分歧相当大，除了看得这太平洋高压会不会影响到它的路径之外，而这巴威台风未来的强度还有大小，同样也会影响到这巴威台风究竟会不会朝台湾直扑而来。如果巴威台风真的太强太大的话，反而还会把高压推一点，提早北上的话，对台湾的影响也会减少。所以我们持续看下去。但可以确定的是，未来几天依旧还是高温炎热的天气。透过温度，您可以看到防晒小帮手要准备好了。今明2天到下周3，几乎每一天白天高温上看33到36度，像是今天在屏东还出现了38.7度的高温。那么预估要到礼拜4的时候，这种高温状况才会稍稍的趋缓。但是降雨部分，除了这个巴威台风还没来，但是大雷雨在今天下午已经来了，所以中部北部要严防会有雷阵雨发生，山区也要严防会有较大雨势。这样的天气一路影响到下周2之前。留意的是午后雷阵雨，那么礼拜4之后，到时候整体环境场转为东北风，桃园以北、宜兰降雨会增加。至于这巴威台风，到时候它的风雨会不会影响台湾呢？我们继续看下去，也请您持续锁定东森气象。这几天大家都在关注的是巴威台风的最新动态，到底什么时候会影响到台湾呢？时间交给韵涵。中台巴威在今天一整天持续增强变胖，短短不到1天的时间，目前暴风半径已经来到了280公里。但是大家看到这条线偏闷嘎，因为呢这黄色底红色框框的范围，只是代表未来它的中心可能移动的范围，因此说它的变数仍旧相当大。不过会不会直扑台湾呢？预估要到周3的时候，到时候的路径才会比较明朗。不过今天清晨2点生成的梅沙青台，因为距离台湾很遥远。今明2天是影响到的海南岛，对台湾没有影响。但我们讲回巴威台风，为什么大家这么关注它呢？我们从 AI 细集带你来看到，巴威台风它其实是一个典型的圣婴年台风，代表它接近台湾的时候会是一个又大又强的台风。不过你看到现在透过 AI 细集模式算出来的未来可能路径分歧相当大，除了看得这太平洋高压会不会影响到它的路径之外，而这巴威台风未来的强度还有大小，同样也会影响到这巴威台风究竟会不会朝台湾直扑而来。如果巴威台风真的太强太大的话，反而还会把高压推一点，提早北上的话，对台湾的影响也会减少。所以我们持续看下去。但可以确定的是，未来几天依旧还是高温炎热的天气。透过温度，您可以看到防晒小帮手要准备好了。今明2天到下周3，几乎每一天白天高温上看33到36度，像是今天在屏东还出现了38.7度的高温。那么预估要到礼拜4的时候，这种高温状况才会稍稍的趋缓。但是降雨部分，除了这个巴威台风还没来，但是大雷雨在今天下午已经来了，所以中部北部要严防会有雷阵雨发生，山区也要严防会有较大雨势。这样的天气一路影响到下周2之前。留意的是午后雷阵雨，那么礼拜4之后，到时候整体环境场转为东北风，桃园以北、宜兰降
降雨会增加。至于这巴威台风，到时候它的风雨会不会影响台湾呢？我们继续看下去，也请您持续锁定东森气象。巴威台风持续增强长胖，气象署预估今天晚上就会转为强台，而且路径将会持续的朝西方来前进。如果太平洋高压势力减弱不明显，路径不排除可能会登陆台湾，到时候陆上、海上都有可能发布警报，但路径还有变数。一出门不是走在树荫下，就是赶快把伞打开。全台飙高温，但这样的好天气接下来可能不会这么稳定，因为太平洋海面上已经出现双台共舞。巴威台风，那在很快的昨天一直到今天已经增强为中度台风了。那因为处于非常有利于发展的环境，所以预估也是晚上之后，可能就会增强为强烈台风喽。巴威台风拥有惊人发展速度，光从轻台转中台只用了18个小时，加上正逢圣婴年，海温偏高，能量充足下，一旦条件配合，恐怕挑战今年4月新乐克所创下的封王纪录。还有气象论坛分析，巴威台风眼正在逐渐巩固，预计未来强度突飞猛进，但是否轻台仍要看太平洋高压脸色。目前论坛预估2个剧本，要是高压减弱快，有机会提前北转朝日本琉球方向；但若高压减弱慢，台风恐怕直扑北台湾。关键点在于北转的角度。下周之后，路径上开始会有一些分歧，然后一直到下周的后半段，也就是最为接近台湾的时候，那整个分歧度还有不确定性就会比较高。气象署预估巴威台风将持续朝偏西或西北西方向，预计下周4最靠近台湾。届时迎风面将变天转雨。降雨方面是以桃园以北、宜兰开始会有一些短暂的阵雨或雷雨出现，其他地方云量稍微增多，午后也会有一些局部的雷阵雨。巴威台风究竟会不会威胁台湾？现在下定论还太早，眼下能做的就是未雨绸缪，尽早做好防台准备。东森新闻生活中心综合报道。今年第9号台风巴威究竟什么时候会影响台湾呢？气象时间交给韵涵。中台巴威在今天一整天持续增强变胖，短短不到1天的时间，目前暴风半径已经来到了280公里。但是大家看到这条线偏闷嘎，因为呢这黄色底红色框框的范围，只是代表未来它的中心可能移动的范围，因此说它的变数仍旧相当大。不过会不会直扑台湾呢？预估要到周3的时候，到时候的路径才会比较明朗。不过今天清晨2点生成的梅沙青台，因为距离台湾很遥远。今明2天是影响到的海南岛，对台湾没有影响。但我们讲回巴威台风，为什么大家这么关注它呢？我们从 AI 细集带你来看到，巴威台风它其实是一个典型的圣婴年台风，代表它接近台湾的时候会是一个又大又强的台风。不过你看到现在透过 AI 细集模式算出来的未来可能路径分歧相当大，除了看的这太平洋高压会不会影响到它的路径之外，而这巴威台风未来的强度还有大小，同样也会影响到这巴威台风究竟会不会朝台湾直扑而来。如果巴威台风真的太强太大的话，反而还会把高压推一点，提早北上的话，对台湾的影响也会减少。所以我们持续看下去。但可以确定的是，未来几天依旧还是高温炎热的天气。透过温度，您可以看到防晒小帮手要准备好了。今明2天到下周3，几乎每一天白天高温上看33到36度，像是今天在屏东还出现了38.7度的高温。那么预估要到礼拜4的时候，这种高温状况才会稍稍的趋缓。但是降雨部分，除了这个巴威台风还没来，但是大雷雨在今天下午已经来了，所以中部北部要严防会有雷阵雨发生，山区也要严防会有较大雨势。这样的天气一路影响到下周2之前。留意的是午后雷阵雨，那么礼拜4之后，到时候整体环境场转为东北风，桃园以北、宜兰降雨会增加。至于这巴威台风，到时候它的风雨会不会影响台湾呢？我们继续看下去，也请您持续锁定东森气象。近的风场上面，随着它的主要逐渐接近跟北上的情形，风场会有点转成比较偏东北风的情形，也容易受到它附近的影响。那这个台风呢，其实在接近我们的时间点上面呢，在下周的中后期左右还是有一段时间，那也要提醒大家留意它后续的持续的动态。
那我们从天气的预测图上面可以看到未来1周整体天气变化的情形。其实台湾附近大致上面还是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是比较偏向晴朗稳定的天气。这是在今天晚间的预测图，可以看到高压的势力就在台湾的上空。那台湾附近的风场是以比较偏向偏南到东南风的风场为主，所以说大致上面在东南部恒春半岛会有些零星的降雨，其他各地大致上面是晴朗稳定，有一些局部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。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周六、周日，台湾附近呢大致上还是高压笼罩的情形，风场上面呢后续有比较偏向转成偏南风的状况。那下周1、2左右，台湾附近持续是一个比较偏南风的风场。那随着巴威台风逐渐的接近到东南方的海域的这一带，要稍微留意，可能会为我们附近带来一些长浪的情形。那后续呢，也可以看到在下周3、4左右，它会比较接近到琉球的南方海域的这一带，并且有持续增强的趋势。而从周4开始，台湾附近的风场也有受到它外围的风场影响，转成比较偏向东北风的情形。因此，届时在迎风面的这一带，降雨几率也会增加。后续也要特别留意这个台风在北上整个角度，还有它的强度结构的情形。那对我们下周中后期的天气是有比较明显的影响的。所以说，我们看到在未来1周降雨趋势的情况，在今明2天呢，大致上面是以比较偏向南到。好，这几天天天热，大家要注意防晒，同时补充水分。但是在炎热的同时，注意到了中台8威已经开演，未来有成为强台的可能性。